把你颜色调好一些渣渣清掉的这个图呢，我们接下来要把它变成，因为我们是插画，就是类似接近漫画的一个处理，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照片呢，把它用它的滤镜，把它处理成比较接近手绘的感觉哈。所以它这边有一个滤镜，另外一个滤镜，有没有看到？滤镜在这里，滤镜点下去之后，它有一堆啊哈。那这些都不要理它，我们直接点这个滤镜收藏馆这里。直接点滤镜收藏馆，当然其他的你都可以慢慢的去玩它，慢慢去玩它。可是呢，这个滤镜收藏馆其实就是包含下面所有的东西都在里面啦，所以你直接点滤镜收藏馆就可以了。点完之后，它出现一个对话框，然后你的图呢，如果很大的话，你只看到一个小角落，然后下面这里，在下面这里哦，下面这里，这边有一个减跟加，你把它按减，你的照片就会慢慢出现了。请减到差不多看到整张哦，整张，不用很小了哈，一像这样子，差不多左右看得到就可以了哦，上下不要移动，左右可以移动这样子哈。如果你是直的话，就是上下移动，左右不移动。所以放大到差不多你可以看到最小的宽度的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完了之后呢，旁边这边比较扭曲，有没有？有一堆啊，这些一堆你点一下之后，它就会出现各种不同的效果了。你可以点一下，它就会咆哮，你看，叮，你的画面就变成海玻璃的感觉，好不好？再点一下海浪效果，它出现海浪的感觉。扩散效果，它出现扩散的感觉，好不好？它会变哦，它会变哦，风格化啊，注意哦，它除了这个变以外，旁边也可以调整哦，这边也可以调整，啊，你数值越小，数值越大，所出来的感觉它都不一样哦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弄出你想要的感觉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基本上这些感觉呢，你有空再玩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我直接跟你讲重点哦，请你点艺术风，艺术风。这边有一个挖剪图案，艺术风挖剪图案这里，在艺术风挖剪图案这里点一下，你的照片就变成。色块，一块一块的色块，它就没有建成了，它变成一块一块色块。好，问题来了，我刚刚好像忘记叫，请大家先复制原稿一次哈，所以我们先按取消，把这一张图呢往下拉，或是按右键复制图层，先复制一张图层哈，因为这样以防你用拉的也可以，用拉的也可以。然后就要照滤镜这里，再回到我们的滤镜收藏馆，再点一下我们的艺术风挖剪图案。那会用这个挖剪图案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漫画都是色块去处理，所以就用这个色块去弄出来的颜的那种感觉，就好像是漫画填色那种感觉。那当然有一些人不喜欢这样子啦，我老师我用水彩的可不可以？我点水彩的，也可以，你喜欢就好，好不好？你要用海报边缘啊、车铅笔啊，这些都可以，好不好？粉蜡笔，这个看起来像粗的粉笔画出来，找底色有没有？塑胶膜，它有很多种效果。调色刀有没有？这个如果在画油画的话，用调色刀的感觉看起来也不错啊。好，现在问题来了哦，不管你用哪一个哦，
其实我个人比较喜欢挖简图案哦。好，不然用哪一个都可以哦，这个我没有限制你哦。好，那弄完之后呢，弄到那个之后呢，请你调整你这个数值，让你的画面更接近你想要的那种感觉哦。不一定调到最大就是最好哦，它可以让你调到适当的颜色。电脑会吃很大，对，所以你的电脑的记忆体至少要8G 以上啊，8G 以上哦，8G 或是16G， 然后你的显示卡一定要独立显示卡，如果不是独立显示卡，它会当当的哈。对。那 CPU 当然是越大越快越好了，而 CPU 只要 i3 以上就差不多了，当然 i3 跑得比较慢， i5 再快一点， i7 更快， i9 超快。好，那当你调整好这个感觉，我觉得我这样子的感觉我已经很喜欢了，很满意了，但是注意你要去缩小放大看一下，看它整体的感觉好不好。好了之后呢，就按确定，它就会跑出你这个样子了。可是呢，我们刚刚是不是有复制一张图层？那张图层做什么用？要做加线条用的，因为我们是画漫画插画，有线条的插画。当然，如果你是画没有线条的插画，你刚处理出来的东西就可以直接用了。可是我这是有线条的呢，那怎么办呢？我就在这边复制一张图层，把新增一张空白图层，新增一个空白的图层，然后用画笔，通常我在这里我用直线工具，我去拉哪一些需要拉线条来补强的。可是你用这个线条工具要在哪里找？在这个矩形工具这里按住不放，它出现一个直线工具，有没有看到？然后注意哦，上面这里形状要改成像素，这个动作要做，这个动作你没有做，你就做出来就不一样了哈，所以要改成像素，然后宽度。在我们的这个 A4 的尺寸，通常都是用3或是5来做它的宽度，然后把必须要拉线条来补线的这个部分，请你用线条拉一下。当然，你如果懒得拉，不拉也没有关系的。我个人都会拉，因为我的人物是用线条上色的，所以我这个没有这样子拉的话，我。它跟我的人物搭配起来会有点怪怪的，所以我通常我都会拉一下。好，那现在我要回到哪里？回到哪里？滤镜，然后滤镜收藏馆。啊，滤镜都还没做操作。好，来，我们回到滤镜这里来。等一下，我们重来好了，你这个背景这边有没有复制一个？有没有复制一个背景？有。复制一张啊，有了哈。然后复制完之后，我们等一下，我重来。复制完之后，我们把背景关掉，眼睛关掉，然后点这个背景拷贝这一个。好没？因为我刚做了啊，我刚有做啊。我丢掉好了，一切重来哈。好来，然后呢，点滤镜这里，好没？然后点滤镜收藏馆，
好，它就要出现一个对话框。那对话框出现之后呢，左下角这边有一个加跟减，你按减把整个画面把它弄出来，可以看到整张图为准，因为你要边做边看整体的感觉到底喜不喜欢。好，有没有谁找不到滤镜收藏馆的？好，找到就好，然后要点进像我这样子，你的画面是像我这样子的，有没有谁没办法像我这样子的？请举手一下。到这里呢，好，那你要跟我操作啊，滤镜收藏馆要找出来，滤镜收藏馆给他点一下，他就会跟我一样的。你没有滤镜收藏馆。啊，你有没有滤镜？滤镜点一下，看不到滤镜收藏馆。你是哪一个版本的？我是用学校呢，为什么我的是滤镜收藏，你是滤镜库，而且还是简体字。喝杯，找出来了哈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哦，这边你可以不用跟着，你只要看我的萤幕就好，看我的那个萤幕，现场萤幕就可以。这边每一个抽屉。这个就是一个抽屉，每个抽屉里面呢，点一下它就会出现很多不同的效果，不同的效果。那这些效果呢，你有空可以玩玩看，现在先不要玩它，我们直接点这一个艺术风，把它打开，艺术风的抽屉把它打开，好了没？有没有谁找不到艺术风啊？找不到就是点下面那个抽屉就对了，不管你下面那个抽屉叫什么名字，就是点下面那个抽屉，最下面这个抽屉。好，点完之后，中间这边有一个挖剪图啊，有没有看到？点一下。当然，你不一定要跟我一样用挖剪图啊，你可以点水彩。啊。应该是都有啦，你可以点水彩也可以哦。好，不管你点哪一个，请你调整一下旁边这个级数，要一边调整一边看。调整完之后，它右下角这边，左下角这边有一个跑的，它要跑完之后才算哦。哈，你叫一条蓝色的照，我你看，你叫照你看对吧？哦，爱照料，它才会呈现出来哦。哈。所以你不要急哦，哎，怎么没有这种动作？啊，要不要照亮啊？它跑的速度就跟你的电脑的那个记忆体的容量有关系哦。电脑记忆体容量越大，它跑得越快。好，完了之后呢，挖剪图案就拉，左右拉，你一边拉一边看，你就会发现到说哦。这样子它会变成这样子哦，我不喜欢，再拉一下哦，这个我喜欢，那就拉到你喜欢就好了，好吧？然后像由上往下一慢慢的调，它的感觉就会不一样。好了之后呢，你就按确定就好了，按确定，你的复制起来的这个图呢，就会呈现出。你刚刚调好的感觉了，好。
橙极树是它的，它的那个弯曲的感觉啦。比如说，它这个曲线，你的橙极树只有二的话，它就只有丢丢丢，乘以三的话就丢丢丢丢丢。哦，它会看它的锯齿状的感觉，嘿，对对对对对。所以那个实际上你要是去调整去看的。那当然，你如果说到整一整个画面看不清楚它的细微的话，你就把它按放大，就可以看到它的比较细微的感觉。好，有没有谁没办法到，就是调整完到这边的？好，你调整完之后呢，其实你可以直接用这张图，直接拼你的，把你的漫画贴进来。当然，你如果觉得啊这样子，可是我的漫画是线条，这个是没有线条，这不好看啊。这个时候你就来下面这里，我们图的下面，或是在空白的地方按右键，来这边没有，图层这里按右键也没有，所以我们要在我们的这个图层选单的下面这里的第二个哦，图层选单下面第二个哦，快点吧。图层选单下面第二个，我把这个图层弄高一点，让大家看。这里，这个哦，就是建立新的图层。这个哦，你不要按错了哦，不要按到垃圾桶了哦。按一下，它就会新增一个空白的图层。有没有看到？好了没？好了之后，接下来得来逼装备啊！有没有人有带手绘板来？没有，有一个人在画自己的图，可是他没有在上课，那就忽略他。然后有没有人有自己带这样的？如果你有带手绘板来，这是决战在这里的。怎么说？注意看哦，你直接拿手绘板呢，用黑色的笔。在这边直接描图，你用滑鼠来描也可以，好不好？你的工具越齐全，你画出来的线条就越好看。基本上用滑鼠去画这个线呢，手会抖筋呢。啊，不过你就试看卖哈，会看卖，嘛是会使哈。那你就会说哦，安尼我们画到国民里这么多东西，我要画到民国几年？我跟你讲，你只要画前景就好了，了解吗？前面的景色就好，背景不用描，哦，只要画前景。像我这边，我打算画哪里？打算画这一棵树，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东西，还有这一棵树，我这个背景就不要去碰它了。好，我们只是要让它看起来。跟我们的漫画比较接近而已，我们不是全部要把它描完啊，哎，没那么多美国时间哦。那就像你看哦，我像我这样子，我量其约哦，把这个树的感觉呢，就把它勾勾勾勾勾勾勾哦，把线条呢稍微把它勾一下啊。当然，这个真的就是要花一点时间了，好不好？如果你要让你的这个照片哦 P 出来的这个图呢？看起来比较接近手绘感的话，你就在这边这个线条的部分，你就要自己要稍微多花一点时间去处理出来。来，大哥，这是基本上就是画背景图最偷懒的一个方法，就是用照片来处理。那我现在画的这个单车漫画背景也是用这个方法来处理，因为我实在是眼睛已经老花很严重了，没办法这样子仔细刻。习惯你就会好画，不习惯你会觉得不好画，那是习惯问题，习惯问题。然后当然因为没有人，我们这边没有人有买手绘板，我就没办法再讲一些。小窍门呢、啊，当然手绘板在用的时候，你就是要注意它的方向。比如说手绘板，这是手绘板的，这个是手绘板的正面，好了，
它不是用纸的这样子画，不是哦，是你要你的拿着手绘笔跟你的手绘板这样，然后看着荧幕，你就这样子，像你一般写字这样子画直线。对，看着，然后画直线之后，那个滑鼠看它是不是往由上往下跑，如果不是的话，把手绘板调整角度，调整到它是画直线，然后这个角度就是最适合你的角度了，你就看着它画就可以了，就跟画写字一样的。然后你看，所以手绘板呢是要随着你的手写字的习惯去调整那个角度的，这个手绘板要调整，不是这样子。这样子你这边一直在那边，你要累死。人是活的，东西是死的，你要让它跟着我们习惯去弄啊，对不对？哎，调整板子的角度，去适合我们在看着荧幕画图，我们手这样动啊，有没有？对，这个角度没有调一次就好了，因为我们它调一次，它就是我们画图的那个角度。那个基本上你有操作过，或是你下一次上课带来，你这边直接安装，我再跟你讲，就会比较。每次画完绘板收起来，每次再拿出来，就是要重新再调。也是调那个角度啊，这样。所以，可是你通常吼，我都不会收，因为我桌子够大，我就放在旁边，就画不画的时候就滑鼠拿起来用，要用的时候就我那个手绘板基本上是不会去碰它。即使碰它，我也知道，因为你移动久了，你上面角度你固定拢会知影啦，你知道吧？角度你扛的，你也知影从什么角度。就你固定扛安尼，对不？啊，你杀去，你要扛的，你嘛是扛安尼啊。你袂去调正面啊？因为你我要去固定那个角度啊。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你习惯手绘板看着荧幕这样子画。你把手绘板的角度把它固定，习惯这个荧幕跟手绘板的这个差距的话，其实你不用买荧幕手绘板，你都画得很顺，听懂意思吗？那是习惯问题。那当然啦、啊，如果你有钱去买那种荧幕式的手绘板更好，因为它就更直觉了，更直觉。而基本上，我个人。来画，其实我是觉得啊，其实，我已经习惯这个荧幕这样子看着画，我就不会去想要去买那种荧幕式的手绘板了，因为荧幕手东西哈、哦、越高科技，越有故障率的问题，啊，故障坏掉就很麻烦，超麻烦，对啊，东西越原始。它故障率就越小。如果是越原始的东西，我是觉得越耐用。啊，当然有时候这种东西是看个人啊，不一定说一定要怎么样，你欢喜就好。好，那像我这样子啊，你看我用滑鼠这样子随便乱画这个树叶。那个稍微把那轮廓稍微勾一下就好了，我不用画很仔细呀、啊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毕竟这个照片已经很精致了，你描这个外围只是交代性的，让它感觉像手绘的感觉的一个交代性的线条而已哈，所以啊，某一点光外围都仔细哈。当然你是那种是吧？有洁癖的偏执狂，你可能会画很久，因为你要把它画得很精致，所以就要花很多时间去画它。或是客人的要求很高，他需要你把它画精致一点，那你就要花点时间哈。嘿。对，确定之后它就出来了。啊，所以要先确定再跑出来哈。调整完之后你就按确定，它就出，它就回到这里。按到这里之后，你就新增一个图层来画。那为什么要新增图层啊？因为以防你画错啊，了解吗？你看啊、哦，我新增图层之后，你看啊、哦，
我用移动工具哦，我移动它，哎，线条是分开的，你看，我把这个图关掉，只有线条哎，哦，相对的，哎，这也是一个商机，什么商机？你描完之后把照片那个关掉，你不需要 P 图，你直接在上面描图，描完之后把它关掉，这也是一张白描的背景图啊，一般是几张白描的背景图，还大概吧，啊，所以，画怎么做都是看人，我用滑鼠去描线的，啊，你看我这，哈。明天我要死了，就吃苗线这样而已，照这个树去苗这样就好了。所以你你开心就好，我只是把方法跟你讲啊，你觉得要怎么做才适合你，你可以斟酌啦，啊，可以斟酌。当然这个方法也不是说啊这个方法是偷鸡的方法，不是啊，这是另外一种画背景的方式，那你觉得哎，这个这样感觉不错哦，这样我可以省很多时间去画其他东西，我就背景就可以不用这边想破脑筋的啊，哦，那这样也可以。你觉得这样画出来跟你的漫画是可以融合的，那就这样就好了。因为有一些人不喜欢这样子，我这样很假，我宁愿自己画，哎。所以这是看个人哈，看个人。那因为这个电脑它有这个功能，我就跟你讲，那你就可以利用啊哈。因为毕竟不是每个人都有那么多美国时间去那边画，啊，不是也不是每个人的那个绘图技巧都可以，就是去创作一些新的图。那你有这个照片就可以来加强你不足的地方，这样子哈。像我现在在画的那个单车漫画，很多东西都需要实地的场景。那才想说，那既然是实地的场景，我就直接用照片处理就可以了。得一根五万米，给我画开的，还在那边重新再画一遍。对，如果嘛，当然就是如果这个学校建筑物已经有的，你就直接拍照，然后就把它处理成，帮它变成就是色块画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当然就是要自己画，要重新再画。对啊，那个就是没有的啦。你被爱哥重新创造一个新的东西，就要拉透视图来画。没有，你进去滤镜，你要确定你是在你的照片的图层，而不是在空白的图层。然后像我这边呢，你可以，我们同学可以看一下我的荧幕哈。像我这边呢，我这边要来画线，可是我这边古月龙 OV 啊那边呐，线条不一定是黑色的 ，OK？ 线我可以用咖啡色的当做线条啊。看起来了哈，我可以用咖啡色来做拉线条，这样它就有线条出来了啊。什么东西？拉出来都是形状哦。好，等一下我去看一下。拉出来都是形状。哦，你这边没有改啊，你这边要改像素啊，所以把刚刚形状的那些把它丢掉，丢到垃圾桶重来。你要改才可以，你没有改像素，这个地方你没有改像素，你点完线条之后，这边一定要改像素。老师啊，我正在咧改一个。触电我来变冰层啊！哦，水呢，水呢，
我跟妹姐，你爱学会出来？没啦，安尼。嗯。有啦，啊！你这凉亭，凉亭啊嘛，对吧？当时。是啊，啊，这两只乌乌只啊。哦。这个厝顶啊。哦，安尼会使。你计划的，这无凉亭啊？你也计划一个凉亭啊？不是。厝遐啦，厝遐，伊无厝遐呢。不是厝遐，是迄是即块啊。即块是遮吧？啊，遮遮是遮啊。啊，你画入面啊？你是画入面啊？我看到盖上面层啊。我就画出来。对啦，安尼啦，安尼才。哦，你即家的，安尼造成利弊安尼呢？嗯，安尼怪怪啊。啊，遮一个脚啦，遮一个脚。那奇怪是。安尼。啊对啦，安尼有宽度无啦？看卖。无啦，免画，毋是画这啊。你啊，得得。你画。啊，你讲爱写字，啊，这毋是要叫伊写作无？是无写出来？看卖，看卖。好啊，安尼话你讲，安尼你第一画四格安尼。啊，四格，我写四格。安尼你画直接第一，你第一安尼安尼，你第一一个一个一个画，哎呀，拍拍拍，做歹画咧。嗯，我无时间啊。这四合画单单幅的尔啦，你画四格，做歹画啦，吓啦。安尼，安尼。这有成功叫伊去要食到无？是讲无食要对付你，我一个袂行，无食要做点，好食。有啦，会使，会使，会使。啊，你爱歹画啦？你这变哪画啊？唔知啦，唔捌画这个。吓啦，你在画吼，啊，比如说你画一个人，啊，杀伊，啊，毒，破，破，喷，还是还是喷过来的。我是怕诺，不要毒品的意思。因为等下俺那画这四个，你这较歹画啦，今年。你也要为即个新版，你个时间开始就对啊。即个现在了，不能进来，那个不合我这里福利，我这不能进那个福利。然后第四个也叫警察，现在就，对，你刚刚你要对我福利，先跟警察讲，啊，叫警察来立案的是。啊，你到家就是无啦嘛，无一个结局，你要解决结局。啊！你这是第三个，我都查出去，真不简单。OK。谢谢老师。耶！我这速度足紧的呢。啊。比上好啊！我拢爱袂想的。我今画三张，是不是？第一迄个啊，第一爱拼袂解。哈来。啊，那歇了，啊歇了，歇了，歇了，好，歇了，休息十分钟。然后休息的同时呢，你可以顺便把你的这个背景呢，把它画一画，加一些线条，画一画。加完之后，完成的这个作品，你就可以直接储存哈，另存新档哦，它存成 PSD 档。PSD 档，然后我们的背景图你就 key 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来把我们的画好的这个漫画人物把它 key 进去。所以接下来要请同学呢，把什么东西，把你画好的人物找出来。画好的人物找出来，跟这个，跟你弄好的这个背景图并列在画面上，
待会我们要来把我们的土呢，把它拉进来了。